青春期读1年，可抵得上你成年以后读10年啊！拿校写作一等奖，校写作一等奖，在文学创作上来说，基本上就是个文盲嘛，知道吧？你校一等奖有啥好说的？没有任何值得说的。你在学校里面那种写作，那就是中学生语文的水平啊，跟文学创作没有1毛钱的关系。你想想吧，在今天，就在今天活跃在文学界的这些作家，也就是200个左右。你知道全国十几亿人，你那个校写作一等奖算个屁都算不上。你那个校写作第1名，连你们正作家协会的水平都达不到。这个说20岁之前读过不到10本，25岁之后再大量有的还有救吗？有没有救还是看你的天赋。但是我想说的是，如果你20岁以前只读过10本书的话，真的很可悲，你的人生真的是挺可悲挺苍白的。你要知道，青春期读1年，可抵得上你成年以后读10年啊！你这一辈子读的书，很有可能你20岁以前的阅读对你产生的作用占90%。这个说文学感觉可否理解为足够的敏感和观察能力？当然不能这么理解，不能这么理解。它是一种很自然、很天然存在的东西，它更加的接近于先天。当然，我说的这个先天，不是你一出生的那个先天。而是你青春期以后体现出来的那个先天。专业的文学表达去哪学？我这里学呀，周三顾文学课里学呀。情绪是不是也很重要？情绪那不是一瞬间的东西吗？可以说任何领域在省级水平也是天赋不对，写作这个你必须达到国家级。省作协会员跟县作协会员本质上对你的人生来说都没有什么差别，没有用的。写作，你想通过写作改变命运，最少你要达到全国前500的水平。最少要全国前500，在你那个时代，你还省作协会员好几千，每个省都好几千，没有用的。有的表达一看就是一种小学生感，那没办法。但是你们记住，我反复强调过一点，文学天赋它绝对不是你一出生决定的，文学天赋就是你这个人本身加上你青春期以前的阅读，它决定你的文学天赋。如果你想成为一个作家，你在16岁以前，听我说啊，最好是16岁以前，最晚不能超过20岁啊。你在16岁或者20岁以前，你读的那些书越多，你的文学天赋肯定越高。我甚至认为青春期时候的阅读，它占据你文学天赋的70-80%以上。报纸上发文的什么水平啊？报纸上发文就是中学生作文的水平的，还能有什么水平？你看有哪个作家是从报纸上混进来的？很少，基本上没有。我不能说100%没有，基本上没有。我觉得努力也占天赋30%吧。好多要当作家的天天都不动笔，努力也占天赋之30%吧。我这么跟你说吧，一旦你达到了发表的水平之后，你的努力占90%。但是你要明白，努力本身就是天赋的很重要的一部分。就是这一点，你在20岁、25岁以后，你就应该有一个清醒的认识呀。努力它就是天赋的大部分，你千万不要认为努力不是一种天赋，自制力本身就是最好的那个天赋。